今年初到三月，因为咱国内天气真冷哦，佮拄着土豆的开花期，所以影响着兰花，收成嘛受着影响。最近哦，婚宴的土豆开始要采收了，佮拄着大雨，未少土豆拢生果不芽。早起有县政府农业处佮相关的单位嘛去现场勘灾。打扮起来土豆，大部分拢已经暖气发芽。今年六月份后，多是牛年土豆采收期，但近期多多少连续落雨。我马上出日头，天气变化大，后尾年一季的枯豆陆续传出灾损。我也都四成有，哎，四成了。咱应该唔，照讲应该唔啦，四成。我迄较熟的拢叫烂去，到即马剩一寡较落尾佫生产的。大概即个枯豆品种吼，就是烂头佫失收，吼，啊，离土库这边的面积吼，差不多损失的面积超100公顷啦，吼，啊，失成的成数差不多有30%。文管会农业处表示，阮林今年一期枯豆种植面积达4200公顷，以土库作为定向原种乡种植的面积上多，但近期陆续真侪枯豆农反映灾损严重，只好上个农业处会同农改场现勘。我们这几天其实雨势一直下来哦，所以我们就听到很多农民在反映啊，除了结果率不好之外，还有个发芽的状况。温度越低或者越高，它授粉率就会越差。简单来讲，就长的话。长的花生同样的开花的数量，它的结荚速度就比较少。台南区农改场表示，枯豆开花授粉期适合温度在23至28度，但今年初气温较低，导致授粉无好，寒气候变化大，拢是枯豆失收的主因。至农业处就表示，还有农民闹枯豆灾损，要赶紧到当地公所通报。经管府统整后，将函请农委会。以天然灾害救助枯豆每公顷30000元，继续用五年不得。